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606面啊，606面倒数第四行。当中看起，啊，故下续云，引导群生，协助爱主。前面我们读到，啊，为大导师，当然，他就要引导群生离苦得乐啊，所以我们下面借助了有这一小课的经文，着就是执着，染着爱呢是贪爱、喜爱、恩爱。古人爱不重，不多娑婆，众生染着难舍，菩萨妙德能令永离。这几句经文所说的六道轮回的根啊，六道生死轮回根源就是爱着，着之处，华严经的之处就是大乘教里面讲的见思烦恼。我们必须要把这个经论合起来看，才真正了解它的意思很深很广。古人说爱不重，不生娑婆，这个不多意思也可以啊，不生娑婆，念不移，不生净土。娑婆尤其在我们现代啊，现在的娑婆是什么？现在娑婆苦啊，苦到极处啊，你看到处都有灾难发生啊，太苦了。因此我们希望离开娑婆这个意念也比较深刻啊，比较容易能够生得起。如果这个世界是太平盛世，想离开娑婆的人就不多了啊，大家都留恋这个世界，这世界太苦了，那逼着你不能不离开啊，我们才想到极乐世界。对念佛人来说呢，这是个很好的逆增上缘啊，我们在这个时候啊，应当要发心啊。那么菩萨有什么好方法？啊，帮助我们众生永离三垢啊，三垢就是贪嗔痴啊。有什么方法？实在啊，这个妙德
方法就是这部经。啊，这一部经如果你深入之后啊，你真的明白了。啊，所以这本书是很好的，我们把它作为一个导游介绍西方极乐世界，介绍阿弥陀佛，啊，讲的确实详细细腻，啊，你听了之后不能不相信啊。啊，真正相信了，求生净土的心油然而生了，啊，你就能够永离三苦了。啊，对这个难分难舍的用力。啊，如果家里面的缘好，啊，家亲眷属一起念佛，啊，全家移民到极乐世界。好事啊，啊，不是你一个人走啊，全家去。啊，到极乐世界真的还在一起。如果不到极乐世界，说来生再能够在一起，相当困难。为什么每个人造的业因不一样啊？六道里头是随业流转，自己做不了主啊！啊，这个事情不能够不知道。啊，三苦就是三毒，贪嗔痴三毒烦恼啊！佛令众生游戏于神通之中。啊，这是菩萨帮助你的。不但菩萨妙德能令永离，菩萨还能够令众生游戏于神通之中。啊，游如水之流行，戏呢安逸闲在。真修行的人，这个话是真的。一点都不假，啊，这是表任运于神通之中，自在无碍，啊，就叫游戏神通，嗯，是真的吗？是的。如果我们把这个世界真的放下了，不再放上心上了，啊，你心里面就不死了。心里面只有阿弥陀佛啊，在日常生活当中，从早晨起床到晚上睡觉，起心动念杂念少，佛念多啊。如果你真正能够达到这一天从早到晚杂念只有十分之二，佛念有十分之八，这个游戏神通你就体会到了。啊，为什么呢？你真的在其中。啊，在这个世间是游戏啊。你不再执着了，你不再有得失。不再有牵挂，不再有忧虑，心开意解，得大自在啊！啊，心心系着极乐世界，跟极乐世界的脚步一步一步的接近了，他怎么不快乐呢？啊，与这个世界一步一步远离了。啊，所以游戏神通你能够感觉得到，很明显的感觉得到。啊，只要佛念胜过杂念，这个境界就显现了。后面这一段是念老总结这一大段。
啊，又闻大义。啊，这个又名闻是总指前面这一大段文字。菩萨一心正直，安住一尘法中，佛居善巧方便，尽勤求法，广为人熟，悉无厌倦。啊，也是说明菩萨自行化他的善巧方便。啊，这都是我们应当要学的。无论在家出家，要学菩萨。不学菩萨，现前的这个苦难，你无法避免。啊，将来的果报，自己要承受。苦不堪言呐！啊，我们能学菩萨，那就解脱了。啊，怎么学呢？一心正直，安住一尘法中，这就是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啊，我心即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即是我心，这问题整个解决了。阿弥陀佛这个名号是一尘当中的一尘，一尘的核心呢。啊，我们从这个经从头学到此地，深深的体会到，啊，也深深的肯定了它。啊，确实是一尘当中的一尘，一尘当中的核心。啊，佛具。同时他又具善巧方便，一点都不复杂，一点都不难。啊，阿弥陀佛四个字就能帮助我们稳稳当当的永离娑婆世界。到那边也是永住极乐世界，那到极乐世界就安住下来了，啊，一直到成佛。啊，不再离开，虽然每一天到十方世界去供养祝福。啊，听诸佛的教诲，那是分身去的，自己的本身没有离开极乐世界。啊，到极乐世界，你的神通跟阿弥陀佛相仿佛啊，这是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啊。六明啊，这个三明六通啊，同时具足啊。要是靠自力，这是十地以上的菩萨不是普通菩萨可以得到的。普通菩萨有六通，没有三明啊。啊，那么我们知道到极乐世界这种能力是阿弥陀佛加持的，我们是享弥陀的福报，弥陀做了我们的大施主啊，不但给我们圆满的福报，同时天天讲经教学给我们圆满的智慧，到极乐世界是福慧双修啊！啊，我们自己要自爱啊，要自重啊！自爱自重是什么现象呢？就是每一天佛号超过往年，这就是自爱自重。
啊，每一天妄念还超过佛号啊，那就是不自爱了。啊，我们这一生往生未必有把握。这个事实真相，这个道理不能不明了，不能不清楚。啊，所以精进求法，广为人说，虚无厌倦。啊，年轻的同学，发心效法菩萨，尽勤求学。啊，学到之后为别人讲解。自己一个人独修，不如大家在一起共修。共修就一众靠众，啊，不至于懈怠懒散。啊，学了以后就讲好事情。啊，如果自己不能讲。我们现在有光碟啊，可以带回去。家庭就是道场，家庭一家人可以一起学，邻居朋友也可以一起来学。不能天天做啊，大家工作繁忙呢，一个星期找一天定期聚会，听无量寿经。啊，听完这一篇之后，大家分享，哦，那个很殊胜呐。啊，你学的时候，你可以来主持分享。啊，看每个人听了。啊，他的感受，他的心得，啊，给大家做报告。主持人来做总结，这样修学进步很大了。完了之后再一起念佛，啊，解行并重，一个星期一次。在今天这个社会做得到啊！如果在这个里面得法喜了，你其他的一些娱乐，你自然会放下了，不要再看电视了。啊，你这个心才能够专一，一心真知啊！菩萨戒得清净，所有言说能令闻者心悦心服。这一点我们学佛最低限度要把弟子规落实。弟子规是戒，根本戒啊，无戒十善呢，都是以弟子规为基础。而无戒十善是三乘佛法的根基。啊，过去古人学佛没问题，成就的效果不胜枚举。啊，现在人修学的成绩大不如往年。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我们没有戒得的基础。所以这门功课啊，一定要把它补出来。啊，不可以说别人都不做了，我做它干什么？
啊，别人不想往生呢，我们真想啊，真想去，这个条件不能不去做啊，所以真想的人一定要做。要把《弟子规》做到，变成我们日常起心动念言行的准则啊，不能相违背。《弟子规》做到了，最好感应篇要说，感应篇是因果教育，对我们一定有很大的鼓励的作用啊，教我们断恶修善啊，知道什么是恶，什么是善啊，知道善因善果，恶因恶报啊，他也能督促我们求生净土啊，有这样好的修学的德行啊，这是小德行，因为现在人不修了，有这么一点点就感觉到很值得人尊重了啊。我们如果求生净土，具备这个戒德啊，这才真正是经典上所说的善男子善女人啊，我们有份呐。如果连弟子规都做不到，那就不是善男子善女人啊。佛在经典上讲的这个与我们不相干了，我们要想加入这个法会，那你觉得一定要做到啊，把这个基本的戒律要做好。所以你所有的言说呢，能令别人心悦幸福啊，别人相信你，别人服你，为什么？你做到了。于是在大明法鼓，高见法床，大放慧光啊，光弘妙法，破除众生无明痴暗。这是讲，你看，先有小成就啊，然后因缘成熟了，你的同修伴侣多了，能有几百个人、几千个人，你就可以建道场了啊，在家居士建联社，现在我们叫净宗学会啊，建居士林，建念佛堂，那这就是啊，高见法床啊，大放慧光啊，这是讲经说法了。啊，现在科学昌明，技术不断在进步，成本越来越低廉啊，我们就可以考虑网络电视啊，网络电视的成本便宜，现在卫星呢成本也不高啊，那么这种弘法的工具真的是高见法床啊，一个地方讲修共修，全世界都能够收看到啊，有缘人呢都能够接在一起啊，虽然人身体不在一起，我们的意念接在一起，这个力量非常之大了啊，这光弘妙法啊，讲经说法的目的没有别的，
第一个目标就是帮助大家破迷生信，对正法有了信心，有了正确的认识，再进一步鼓励大家发愿，我们一起到极乐世界。我干得很认真，很努力，别人相信啊。如果自己不干，劝别人，这大概是假的，不是真的。自己要头戴好。真干，一点都不含糊。菩萨内心纯净，仪态温和，得乎中而行于外，表里一如，这是菩萨基本的一个条件，不能不做到。内心纯净就是一门深入，不杂不乱。行门就是一句弥陀念到底，表现在外面的仪态至少也能跟孔子相比，温良恭谦让，真能做到啊！别人争我让，真正做到与人无争，与世无求。我们跟任何一个人都能和睦相处。为什么呢？没冲突。早年我跟韩馆长相处30年，有很多人说韩馆长很难相处啊。那是个女强人啊。我说我没问题啊，她要的我不要，我要的她不要。我们俩很好相处，没冲突啊。我要的是奖金教学，这他不要。他要的是名闻利养，这个我不要。他当馆长有名啊，有权有势啊，他管人呢、管钱管事啊，他都管去，我就不要管了，所以我就变成三不管了。他是三管，我这三不管，所以就没冲突了。如果我也要管的话，那冲突就去了，那就不能相处了。所以我们想到孔老夫子跟任何人都会和睦相处，因为他老人家温良恭俭让。所以这是我们应该要学习的。我们尊重一切人。一切人都是佛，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一切众生本来是佛，我们眼目当中他都是佛，所以我们对一切众生永远是礼敬。普贤菩萨教给我们礼敬诸佛，他真的是佛，他不是假的。他自己不知道，佛菩萨知道，佛菩萨告诉我们了，我们也知道。礼敬诸佛，称赞如来，广修供养，忏除业障。你说这样的人谁不欢喜？谁不尊重？谁不爱戴他？我们这些年来在世界上走了很多国家地区，大家都知道中国国内有一些误会的是什么？他没有跟我相处过，他在那里猜呀，大概我也是个喜欢竞争的人，猜错了。
我不跟人竞争啊，那你要的我都不要啊，啊，我要的我相信你也不要，你要也很好啊，我都让你做啊。啊，你说讲经说法的时候，你别讲了，我来讲，好吧，我就让给你讲啊。啊，当听众比当讲师有福啊，讲师很苦啊，很累啊，听众多舒服啊，在那里享受啊。啊，所以说你要讲台，我也让给你，我通通都能让。啊，跟任何人都没冲突。啊，那个冲突是他们自己怀疑当中产生的，不是事实真相。啊，我们不给你争名，也不给你争利。啊，连弘法利生我也不给你争，你要我全让给你。啊，我还给你感恩。给你磕头啊，为什么你把我这个担子卸下来了，我得轻松了，我解脱了啊。所以得乎中而行乎外，表里一如菩萨即定明察，定慧均等，即照同时也。即定明察，前面我们修过啊，定慧均等，即照同时，这是他起用，就故于众生为大道师，自觉就他啊，大道师是个名。如果你喜欢他，这大道师尊给你啊，我们愿意做小学生呢、啊。我们不喜欢这个名啊，普令众生悉皆除恶生善，顺于佛法，降伏非心。这个非心就是邪念、邪知、邪见，这叫非心啊。心，心里面是正知正见啊，邪思邪念不是真心，贪嗔痴慢疑不是真心，都叫非心啊。明文理扬不是真心，真心里都没有啊，那都是非心。自私自利也是非心啊，这些错误的直接妄想分别执着一定要降伏啊。用什么降伏？我们敬重极圆极顿的一句佛号阿弥陀佛，全都降伏了。念念细念阿弥陀佛，决定得生了。舍诸爱诸啊，一切这个爱跟诸都把它放下，永断三途。啊，现在我们的加两个五毒啊，三毒是贪嗔痴，贪嗔痴后头有傲慢，有怀疑啊，贪嗔痴慢疑要永断了。啊，怎么个断法？学习经教，就这一部经就够了。这一部经，如果你搞清楚了、搞明白了，
你学透了，你的贪嗔痴慢疑自然就没有了。啊，你的自信里面的西方极乐世界慢慢就浮现出来了。开心本性，安住神通，自在无碍，我们这一生当中能做得到。只要真正肯用功，一门深入，长时熏修，十年二十年，这个境界就显现了。啊，后面是最后的一段，因缘愿力，畜生善根，摧伏一切魔君，尊重奉祀祝福，为是明敦，最为最胜佛田，殊胜吉祥，堪受供养，何以欢喜，雄蒙无畏也。声色相好，功德辩才，具足庄严，无与等者。啊，这个一段，念老注子里面说，右段更光明菩萨真实功德啊，因缘愿力，因缘为一座因力愿力啊，这两种力量。经营所愿，因力缘力为第一门，起修所依。过去所修一切善行，能生精善，这是因力，这是因，因是过去所修的。那么亲近善知识，听闻正法了，这是缘。因缘具足啊，就成就我们修学了啊。如果没有因缘，我们不知道从哪里修起啊。所以每一个同学，你们听到阿弥陀佛生欢喜心，听到这部经，或者听到阿弥陀佛经，听到净土能生欢喜心的，都是过去生中曾经学过，过去生中没有善根，你这一生中比较上困难啊！你不相信啊？这桩事情如果你稍稍细心，你去观察啊，不学佛的人不算，学佛的人乃至于出家的人，他学别的法门，他不相信净土啊。什么原因呢？过去生中没有因，这一生遇到善知识听闻这一部经，他也不相信啊，他听了不喜欢，听不下去啊，两个小时听几分钟他就走了。有啊，不在少数啊。啊，所以事出世间法都要讲求因缘啊，世间法也不例外。过去生中曾经做过的，这一生中做起来好像得心应手，很顺利
过去生中没有做过的，就感觉到很生疏，啊，做起来很困难，啊，必须要相当长的一段时间，慢慢他熟悉了。啊，那我们修学净土也不例外啊。勉强还有办法。啊，我自己来说，我这个语言很强，音很弱，所以最初学佛不相信净土，那是自己很傲慢。自己认为很聪明有智慧啊。啊，净土应该是释迦牟尼佛度了些老太婆没有知识的。啊，大概是他们学的。啊，念李老师劝我。劝多少次。啊，我不反对了，但是我不接受。啊，我跟诸位说过，我接受净土是什么？讲华严经。学佛十几年了，啊，讲华严经有一天偶然的，哎，心血来潮，想想这个文殊普贤，他们是修什么的？善财童子是修什么的？经没讲到，那在后面，把后面翻出来看，翻到四十华严第39卷，四十华严40卷，38、39卷，看到文殊普贤，通通是念阿弥陀佛求生净土。这个我很吃惊的，华藏会上这两位大菩萨。啊，毗卢遮那如来的助教啊，他们怎么会念佛求生净土？哎，而且还把华藏会上41位法身大士通通带到极乐世界去参学。这个在我们这个人间的时候不可能的事情。啊，你要是在个道场，把道场所有的信徒都带去了，那个住持和尚把大发雷霆啊，那还得了啊。啊，可是毗卢遮那不但不发脾气，还赞成。那欢喜。啊，说两位菩萨做得很对。不一样啊。从这个地方才真正的去认知净土，啊，重新去认识阿弥陀佛，啊，所以这就是过去当然有信心不深，啊，这一次的语言特别殊胜，啊，老师能随顺我，啊，我喜欢净教吗？好，你就去学净教，不喜欢念佛，你就别念佛。他顺着我啊，所以我在发华华严楞严里面认识了净土啊，楞严经里面25圆通章，那是修行的例子榜样啊，啊，把观音师智摆在特别的地位，表法。啊，观音菩萨耳根圆通章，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啊，25个法门，这两个特别法门，啊，大势至菩萨啊，不是观音菩萨耳根圆通，历代祖师都肯定的，都讲得很清楚的，大势至没讲清楚。啊，所以很多人疏忽了，认为
二十五圆通只有一个特别法门，我原先也没有看出来，是被日本人问出来的。那一年灵济寺传戒，我在戒坛担任书记。台湾大学有四个学生，都是四年级毕业班的学生，带着他们的老师，这老师日本人，日本和尚，台湾大学客座教授，来访问我，这个日本和尚问我，研究什么东西？那个时候正好我跟李老师学楞严经，而我正在学习楞严经。那他问我，你修什么法门？我修念佛法门。他感到很讶异，念佛法门跟楞严经有什么关系？他这一问，就把我的问题问出来了。我立刻就想到，我就回问他，我说大师指观世音跟念佛法门有什么关系？这一问的时候，因为楞严经里面讲修行法门，这两个是顶尖的。你说楞严经跟净土法门没有关系，那观音师智在表什么？关系可大了而观音菩萨这个表法非常明显，因为他排列的顺序是第二个，从第二个掉到最后，这个太明显了，所以每个人都看到。那么大势至菩萨跟弥勒菩萨两个只换了一个座位，不容易看到。大势至排名第23，弥勒排名第24。弥勒跟大势至两个对调一下，弥勒变成23，大势至变成24，24也是特别法门。你看这临时，这一问问出来了，不问的时候疏忽了，太大意了，一问吧问出来了。我很欢喜，幸亏他来访，让我很小心的把这个问题找发现出来了。两个特别法门，那两个特别法门为什么不把大势至排到最后呢？这是教学的山丘。大势至耳根法门是通遍法界虚空界，观世音菩萨耳根法门是只有这个地球，地球上众生的功性，这个根性呢，耳根很利，听很清楚，有的时候看不清楚，听得清楚，所以听这个能力比看要强。所以就特别是地球上众生跟观世音菩萨耳根很相应。也就是观世音菩萨其地球有众生的机，而大势至菩萨念佛运动是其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的根基。这个太殊胜了。古大德在注解里头没有把这个东西说出来，这太重要了。那个日本法师没有看到他问我这么一句话了，他要是搞清楚看到了，他就不会问提出这个问题。但是提出问题说对我
影响很大，啊，让我一下就把答案找出来了。啊，所以其修所依有因有缘，啊，这个因缘非常殊胜。往昔云，蓄势善根为之因理，清净知识为之缘理，因缘和合能起心故啊！有因有缘，有缘呢，你的行动就起来了。上面两说相同，啊，意思差不多，但慧疏啊稍异。慧疏是日本人，日本的祖师。啊，他的说法跟前面有一点差别。因理者，菩提心正是佛道本因，能观三世诸佛，令众魔大折不故。啊，这是说因理是菩提心。这个说法呢，局限在大乘。啊，大乘的因确确实实是菩提心。啊，我们念佛，你看看，真正要想求西方极乐世界，这个经上前面我们念过，三辈往生，往生正因。啊，正两品很重要，正两品是修行的方法。啊，三品往生的正因全是发菩提心。啊，发菩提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讲得太清楚了。啊，连一心三辈也不能离开这个原则。啊，菩提心是真心，菩提心的反面是妄心。啊，菩提心不好讲，也不好懂。啊，古大德简单地告诉我们，啊，经上的执心、身心、大悲心，这起心论上的，观经里面所说的至诚心、身心、回向发愿心，经论合起来看，意思比较清楚。啊，至诚心跟执心，就至诚心就是执心，执心就是至诚心，这是菩提心之体。啊，真心呐！啊，我以后跟大家介绍呢，我把这个真诚心呢，我用真诚两个字。啊，至诚心跟知心，啊，我用真诚，真诚心，啊，真诚心其用，对自己，真心对待自己，那就叫身心；真心对待别人，那就叫慈悲心、大悲心。啊，所以我用了十个字。取本经的经体身心，哎，大家好懂啊。用什么心对待自己？清净心、平等心、觉心。经体上清净平等觉，自受用啊。
真诚心对待自己，就清净平等觉。那对待别人呢，就是慈悲。啊，我们起心动念与清净平等觉相应，就是菩提心。言教修行，无论是哪一部经论，无论是什么法门，要记住，学习所得一定是清净心，这就对了。啊，你所得的是清净平等觉，这真的自受用啊。这里头有定有慧。啊，定慧等学就是清净平等觉。如果定慧不等，定多慧少，慧多定少，都不是的。都不是菩提。一定要定慧均等啊，定慧才能够起即照的作用，它不平等呢，即照的作用没有啊。即是根本之，照是后得之啊。所以他说菩提心呢，是佛道的本源，这话没说错。啊，能观十方三世，菩提心一发，魔遮不啊！啊，这魔恐怖啊！啊，为什么？魔就怕你成佛，菩提心一发，看到你呀要成佛了，他拦不住了。他障碍不了了。啊，原力者呢，广求知识，大聚众善，此缘又转凡入圣，大为得力故。啊，广求知识是什么呢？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广求知识。每一个善知识都教给他法门，什么法门呢？断恶修善的法门，法门无量誓愿学，所以他大聚诸善啊。那这个用五十三参来解释就很容易懂啊。啊，此缘又转凡入圣，大威德啊！善财童子是这几句话最好的表法。两说文义而舍无为，说法不一样，并不相违背啊。经言以过去之善为今世之因。慧疏呢，则以今之菩提心呢为成佛之因。实则，若无过去多生善心，则不能发起今日之菩提心。这话说的很有道理了。若不发菩提心呢，则无成佛之因。故两说可以互补。啊，此两说中。慧疏与本经较亲，为什么？因为本经上所说的发菩提心一向专念，乃本经之宗也，宗是修行的宗旨，修行最高的指导原则。啊，所以慧疏跟本经非常相应。又会说曰：
这个当中还有一行行啊，静音云，愿力静音云，起心之愿为之愿力，愿很重要。没有愿，行就不得力。愿是我们的希望，是我们的方向，是我们的目标。啊，没有愿，就是你没有方向，没有目标，你这功夫不得力。往昔云，求菩提心呢，为之愿力。我们到西方极乐世界是为什么？求大菩提，求大菩提就是求成佛。是求回归自信，是求圆满的智慧德相啊，这是愿力。又会疏愿，愿力者四弘誓愿，能尽佛土，成就众生故啊，综上三述啊，把这三种讲法合起来看。以四弘誓愿庄严国土，成就众生，至求本有之菩提心，并发愿起行，是为愿力。这把三位祖师大的说法合起来啊，四弘誓愿是非常非常重要，是佛门宏愿的总纲领啊，学佛人天天都念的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啊，这个四愿要详细的来说，真正讲起来，愿只有一条，众生无边誓愿度，这是愿。后面三条成就这一愿，你后头没有三条，这个愿是假的。你凭什么度众生？为了要度众生，才断烦恼，才学法门，才成佛道，可见的，断烦恼。学法门成佛道都不是为自己，这个意思深呐！啊，要为自己呢，为自己四弘誓愿全都没有了，你决定学不到啊？为什么？为自己，你是烦恼领先呢，你怎么会成就啊？人家那个成就是以众生为先呢，众生无边誓愿度啊。我是为他的，不是为自己的，为自己可以懒惰懈怠没关系啊，为别人就不可以了。我早一天成就，众生就少受一天罪，我晚一天成就，众生就多受一天罪。你看看这是多么大的力量在推动你啊！世间法动力是什么？名利，有名有利就干了，拼命去干了，没有名利谁干了？没人干了，那佛法名利都不要了，他还那么样起劲去干，那是什么力量推动的？众生无边誓愿度，这个力量可大了啊！这是佛菩萨为什么能够修成佛道，就是这个力量。
啊，许多人不知道啊。你们学佛的人到底干些什么？又不要名，又不要利，啊，又不要好吃的，什么粗茶淡饭勉强都过去了，还那么欢喜的干？你到底是为什么？说头脑有问题。啊，所以他不知道啊，佛法里头有个四弘誓愿在督促他。啊，四弘誓愿就是业缘，后头三个要完成它。啊，你要去度别人，头一个你要有德行。啊，德行是什么？德行就把烦恼放下。烦恼无边是缘断的，啊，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明烦恼，统统要放下了，啊，成就德行，成就德行之后才修法门，这对的。修学法门建立在德行的基础上。如果法门无边无量誓愿学没有前面的德行，法门成就之后很容易就堕到名闻利养去了。啊，到最后自己不但不能度别人，恐怕就堕落掉。道德的根基太重要了。啊，那么在初学我们也讲一门深入常识熏修，不也在学法门吗？对，这个学法门实际上它是大根基的。啊，因为是一个法门容易得定。定就能开智慧。啊，所以不是像我们一般人光学多闻，不是的。啊，一门深入是成就你德行，成就你定慧。啊，定慧现前了，你才能光学多闻。啊，光学多闻不费力气啊，因为你这根本知得到了。啊，一门深入常识熏修是根本智啊！啊，根本智就是极静心，啊，就是清净平等觉，那是根本智。它起作用就是开智慧，啊，所以你必须要按照这个顺序去做，你不能把它搞颠倒。啊，那么现在人学佛不能像古人那样的成就，什么原因？颠倒了。为什么？断烦恼的不要了。啊，他只讲学法门成佛道度众生，最后众生也没度了，自己也堕落了。那么由此可知，断烦恼在佛法修学它是关键的。成功失败的关键啊，自行的成功失败，度他的成功失败，关键都是在断烦恼啊。可偏偏现在人把这个最关键的问题给舍掉了啊。而还有我在初学佛的听人家讲吃人的戒律，戒律不是好东西啊！啊，把人捆绑起来让人家不自由，动荡不得。那佛法可以学，那戒律可以不要啊。
这我们早期学佛的时候常常听到佛门这么说法，错了，大错特错。我很感激张杰老师，我跟他三年，一个星期见一次面，一百多次了。每一次去离开他的时候，他都会送我到门口，很轻很低的声音跟我说一句话：“戒律很重要。”那就这么简单一句话，我听得耳熟啊，没有在意。我也没问他，他也不说。他知道我们年轻人那个心态。只是这一句话用来说加深我们印象。到他往生的时候，我认真反省，我跟他三年，他教我什么？这一反省呢，第一个印象就这句话，戒律很重要。为什么老是说这句话？在我几期当初观念当中，戒律是生活规范，也确实如此。那我们是现代人，释迦牟尼佛是两三千以前的人，时代不同。这规范还用得着吗？再说我们是中国，有自己传统文化，它是印度的，三千年古印度生活规范，我们要学它干什么？你看，我们挺有理由的，不接受啊！三天反省，发现了。可能是佛家讲出世间法，中国传统讲世间法，世间法这些规矩隔一段时期必须要修订，像法律一样定下来，过几年不太适用了，要修订一下世间法。所以三代之礼有新有科，就是经过修订。那佛的戒律是出世间法，你要想出世间，那你就得修下；要不想出世间，那你就不必修它。我想通这个道理，在张家大师火化的那个塔，我在那住了三天三夜，想到这么一个结论，明白了。戒律跟世间的理不一样，不能够相提并论。那是世出世间法的标准，所以它不能改变。从这一个新的思维，我就开始看戒律的书了。以前戒律是不看啊。到晚年就是发现了弟子规是戒律，感应篇是戒律，许多宗教里面都有戒律，都有伦理道德，这个东西不但出世法要管用，世间法还是管用，因为有它，这个世间的这些礼乐规矩才真正能做得好，它很管用，在重视这门东西。老师确实用心很苦，
啊，一定让我自己去悟出来，我才相信。他不如我讲，为什么？讲的是我心不服，反而把自己的悟门呢给堵死了。这个是教学里头最高的技巧啊！为什么不跟你讲？讲把你悟门堵死，你不会悟啊！哎，不讲，轻轻提示，让你自己慢慢去救。啊，用这一套方法教学，最擅长的是中国的禅宗。啊，他就是不说破，一定叫你悟得。啊，然后你把悟得的你提出来向他报告，他给你印证。啊，所以戒律非常重要，戒律就是断烦恼，烦恼断清了之后，你才能学法门。为什么？你学法门才有悟处。你如果有烦恼，学法门你不会开悟，你得到的是什么？是常识。现在人说的是你得的是知识，不得智慧也。智慧管用啊，知识不管用啊。啊，今天这个社会知识不能解决。啊，地球上这不是灾变，知识不能解决。科学技术都不能解决。啊，智慧能解决。啊，智慧是从清净平等觉里头生的。不是从烦恼，不是从知识里头生，知识里头生不起来。啊，这是完全不同的两种方法。啊，所以我们不可以用这个世间法那个心态来学佛，那你全盘错了。你一面学一面会批评的。啊，烦恼破了，你看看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表演的，19岁，放弃王位，放弃宫廷里面富裕的生活，出去做苦行僧，去求学。这个表演是放下烦恼障。啊，他的目的是看到众生疾苦，生老病死苦，才发现。啊，他具足第一条愿，众生无边誓愿度。啊，放下家庭，把烦恼放下。啊，去求知，求学，12年，到30岁。把所学的这些东西也放下，啊，这是事先给我们看，所学的是什么？所知障。啊，你所学的东西障碍你开悟。啊，所以在菩提树下，12年所学的统统放下，恢复清净平等觉。也就是放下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叫大彻大悟。啊，智慧得能向好圆满现前了。啊，他给我们表演的菩提树下这一招，顿时顿修顿悟顿证，
啊，确实，你看烦恼断了，法门也得到了，全是自信的，啊，成佛道了，开始度众生。啊，出定之后，首先到落叶园，这五个人善根成熟了，先度他们。啊，最初的五个弟子，乔成如尊者第一个，佛给我们做了榜样，做四弘誓愿的榜样。啊，圆满成就度众生的誓愿。啊，在中国六祖慧能大师是实现另一种方式，也是顿舍。顿悟顿修顿证，跟释迦牟尼佛是一样的。他事先是个不认识字的人，释迦牟尼佛事先是知识分子，啊，慧能大师事先说这种开悟与知识没有关系，让我们看到更殊胜了。啊，世尊49年讲的一切经，没有一样慧能大师不知道，他全晓得。啊，他都能讲，讲的绝不在释迦牟尼佛之下。啊，因为他讲的能帮助人大彻大悟啊。能帮助人见性成佛，不可思议。啊，说明什么？说明一切都是自性圆满具足的，你何必到外求呢？你到外面求，浪费那么多时间，浪费了精神。啊，吃那么多苦头，你并没学到。啊，怎样才学到？原来放下就是啊。能大师告诉我们这句话了，放下就是啊。我们看到这两个榜样，要认真好好的去思维，去观察，啊，找我们自己毛病到底在哪里，啊，我们要怎样才能够跟他做到他那个样子，啊，放下这一句话说得很容易，做起来很难。那实在做不到怎么办呢？佛留下了这一部经，念佛往生，念佛成佛，这个法门跟那个圆顿呢很接近呐、啊。虽然不能像他能一下就成就，我们这个能在一生当中成就，啊，你很快的7天，若一日到二日，到若7日，上上根人，啊，像慧能那种根性，啊，7天真能成功，啊，中等根性的人，3年5载肯定成功。我们在净土圣贤录往生传里面所得到的信息，
几乎一半的人三年。三年念佛成功，欲知时知，自在往生。这是一般人全能做到啊。前几年深圳黄中昌居士，他就给我们表演给我们看了。30几岁年轻的小伙子听到这个法门，听到这么一回事情，他试试看到底是真是假。就发个心闭关，在深圳闭关，向小丽护关。向小丽今天的福报从哪来的？护关来的。黄中昌真往生了，这个护关的功德可大了。今天他享的福就是护关来的。那么他不到三年，2年10个月，还有2个月期限满，他就预知时至就往生了。没有生病。这是现身说法，是真的，不是假的。我们再看底下这一句：由愿而无心，是名虚愿，则无利也。由愿没有心，不能成就。这个愿是空愿。如是因缘和合，复具愿力，则自然出生善根。善根者，罗什大师曰：坚固的善心，深不可拔，乃名根也。在佛法里面，毗婆沙论说，善根者，不贪、不嗔、不痴，一切善法从此三生。这个是佛家常讲的三善根。世间所有一些善法是从它而生，不贪、不嗔、不痴。反过来，贪嗔痴叫三毒。三毒是什么？所有一切毒害就是从他生的，从贪嗔痴生的。我们内心里面有三毒，这是什么？所有一切生死疾病罪孽的根。他在造作啊。如果把贪嗔痴拔掉了，没有贪嗔痴了，你的心里就直生善法，直生功德，不生烦恼，不生恶业，所以叫三善根呐。这坚固善心，深不可拔，鸠摩罗什大师说的。是故，善能生妙果，并复生于善，成为善根。
啊，妙苦，在经中讲，往生净土，清净弥陀，这是妙果。妙果之外，一切善，它都能生，所以叫善根。啊，弥陀经上说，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头一个就是善根的条件了。大乘教里面说，菩萨善根只有一个，精进。啊，精进是菩萨善根。菩萨有最严重的障碍，怀疑。疑是菩萨最严重的障碍。啊，精进是菩萨唯一的善根。啊，疑障碍精进。啊，世间法不贪不嗔不痴，一切善法圆满具足啊，这个东西不能不把它断掉啊。啊，所以贪嗔痴，我们自己要认真反省。如果一年比一年轻，这个现象好，证明我们修学功夫得力。如果年年还都是一样，甚至要比今年比去年还严重，这个麻烦大了。这个自己要高度警觉。啊，为什么呢？你道业没有进展。你停留在老地方，如果今年比去年还要严重，那完了，你退转了。啊，退转就是就回到三恶道去了。啊，要晓得，贪心堕地狱，堕这个恶鬼；嗔恚堕地狱，愚痴堕畜生。你想到这个地方就害怕了啊，贪嗔痴没关系，想到贪嗔痴三种果报就不害怕了。真能干吗？啊，来生愿意堕三途吗？不想堕三途，你就把三途的根给拔掉。贪嗔痴是三途的根，是三毒的因呢。啊，弥陀要解云，菩提正道，明善根，即清因。啊，下面念老有注解：菩提正道者，发菩提心，一向专念也，此即成就菩提之清因，因种子也，乃成就菩提果的种子，所以叫做善根。啊，这是欧益大师在要解里面讲的，专门对修净土，专门对祈求往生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对这种人讲的。啊，所以劝我们发心呐，啊，发菩提心，菩提心就是清净平等觉的心。啊，我们把上面加真诚，下面加慈悲。啊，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
一切时一切处，其心动念与他相应，不违背他，这就是菩提心。当然最重要是第一个，真诚。如果我们处事待人接物还用虚伪，错了。所以这个菩提心呢，不是我念佛的是用真诚心，我对人，人家用什么态度对我，我也用什么对他，错了。别人骗我、坑我、害我，自私自利、损人利己，都这种心，我们能学吗？不能学。你也晓得，那是轮回心，用这种心搞六道轮回。他搞六道轮回，我想到极乐世界去，但是我还是用跟他一样的心，这就叫有愿无心。你想到极乐世界去，你没有做极乐世界的因，去不了啊！不是佛法不灵啊，是我们自己搞错了。所以别人欺骗我，我不欺骗他，我用真诚心对待他。别人陷害我，我用慈悲心对待他。为什么？他是六道轮回的人，我是极乐世界的人。极乐世界的人怎么可以跟这个世间人一样？你把这些事情搞清楚、搞明白了，你就回心转意了。这个世间用什么心态对我都无所谓。为什么呢？我们在这个世界，这一生叫最后生，下次不来了。最后生来生到极乐世界去了，不再娑婆了，跟娑婆告别了，这是对的。你对这个还有留念还跟这个世间人结缘，可麻烦了我们跟世间人直接发缘，将来我学成佛之后，我回来度你，这个对的发愿没有善恶果报的这个愿，这个统统一笔勾销那我们现前就得清净自在所以一定要懂得心是阿弥陀佛，心是真诚清净平等觉对待别人业为慈悲，平等慈悲，清净慈悲这就对了那一向专念，这个非常重要，这是属于行门。发菩提心是愿，有愿有行用行来见愿呢，实践我的愿望这一项专念，所以一定要学，在一天当中睡觉不算，从你起床到晚上睡觉这一天，佛念多于杂念，这比什么都重要如果我们的比例能够做到佛念十分之八，杂念十分之二，你就决定的是不但决定的是你想什么时候走什么时候就可以走，想多住几年也不该死
啊，你念佛功夫成就了。啊，如果我的杂念跟佛念是一半跟一半，5%跟5%相比，一半一半，往生未必有把握。啊，那要靠临终的缘分了。啊，如果我们的功夫是6:4，啊，我每天的佛号60%，杂念40%，应该可以完成。啊，再提升佛念80%。妄念20%，你就自在往生。这个事情要干了，这个事情真的，其他这个事情是全是假的。能舍要舍，该舍要舍，啊，不再干糊涂事了。啊，一心一意只求往生，除往生之外什么念头都没有。啊，这就是成就菩提清音。啊，清音就是种子，成就菩提果的种子，啊，叫善根。有大悲经云，一称佛名，一世善根入涅槃境，不可穷尽。这就说到念佛人了。啊，净土宗的善根是什么？就是念佛。古大德有个比喻，啊，念佛功夫要念到什么程度？比喻当中说，生处转熟，熟处转生，你就成就了。我们现在一般人，熟是什么？杂念。那不知不觉一天到晚会杂念起来，熟了吗？那佛号佛号生疏，老是忘掉，提不起来。那佛号生，妄念熟，现在把它调转一下，怎样把佛念搞熟，把自己习气搞生疏。啊，这样一调转呢，功夫就成就了。这个说法说得很好啊。啊，熟处转成生处，生处转成佛处，给他来个改变。那，这个改变，首先欲望放下，对这世间没有欲望，你才能转得过来。如果对这个世间有欲望，对欲望有贪念，那就太难太难了。啊，怨恨还要报复，哎呀，记仇在心，这个很难转。啊，这个世间恩恩怨怨要一笔勾销，统统放下。啊，对于这些亲怨的时候，用一个心，感恩的心。啊，清净平等感恩的心来对待。啊，在娑婆世界，我们纠缠了不知道多少生多少劫。现在我觉悟了，不干了。啊，感谢大家，我走了。要有这种态度，要有这种心情。啊，真放下了。
啊，这样的心情你去念佛，佛就能转身为数。啊，所以是总得多想想办法。哎，经教挺好，为什么呢？帮助我们觉悟。啊，听经就是修行，听经也就是念佛。大势至菩萨告诉我们，忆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忆佛念佛是因，必定见佛是果。啊，忆佛，读经是忆佛。我们常常想到极乐世界的庄严，常常想到阿弥陀佛的恩德。啊，这是忆佛。念佛就是称这一句佛号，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一直念下去。啊，不要间断。为什么间断杂念就进来了？用这个方法呢，把杂念呢放下啊，因为杂念太熟了，不念佛它就起来了啊，所以用念佛这个方法把杂念念掉。那不念他又来了，那就总得要念，念熟了。什么叫熟呢？没有杂念了，就熟了。没有杂念，只有佛念。啊，这就像大悲经里所说的，啊，一称佛名。这个一尘就是一相转念，一世善根入涅槃境啊，涅槃界啊，生到极乐世界就是入涅槃界啊，生到极乐世界的殊胜说不尽呐 啊，到那个地方。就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你在西方极乐世界生活待遇啊，我们讲物质生活、精神生活，生活待遇跟化身菩萨平等比欲界的六层天超过啊，化落天大化自在天不能比啊，与四禅品天也不能比啊。啊，那么这些物质生活、精神生活的享受，是阿弥陀佛给我们。啊，阿弥陀佛福德从哪来的？这经上释迦牟尼佛告诉我，无量界的修学功德啊，过去生中无量界的功恨啊，他成为饶世王，这世间的大国王啊，做国王遇见了自在王府，听经闻法觉悟了，把国王舍弃出家，叫法藏比丘。
啊，无量劫的那个善根，那个清音，发起他的48愿。啊，发48愿之后，又用无界的世界认真修行，勇猛精进呐，将48愿每一愿都成就了。48愿成就的功德，感应的西方极乐世界，所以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愿力、行力啊，修行的功德成就的，它不是人工设计的，它也不是生这个像我们这个地方的时候施工建造成的，它不是。它是自然感应的啊，这个自然感应的我们有证据。啊，我们明了，对这个不怀疑。为什么呢？欲界天啊，他化自在天、化乐天都是感应。那是什么？是自己行善功德所成就啊！积善之家必有余庆啊！这自然感应的啊！你造作罪业啊，罪业造成的感应是地狱，地狱也是化身的，也没有人设计，也没有人去建造。啊，这个故事我们早年听朱金洲老居士讲，他的老友丈章太炎先生啊，在民国初年大家都知道他，他做东岳大帝的判官啊，有一天觉得这个炮烙的刑罚太残酷，不合人道啊，啊，请求东岳大帝把这个刑法废除。东岳大帝很聪明，派两个小鬼带他去看，你去看现场，去看到现场了，小鬼说到了，他看不见，这恍然就悟了，是自己不善业力变现，不是人造的呀。如果是东岳大帝造的，他可以废除啊，不是他造的，是你自己感应的，那有什么办法了？这完全明了，业力感应不可思议啊！故知善根呢是清音，从因得果，果具种子，复作圣因。如是辗转善根无尽，是故菩萨具足如下种种妙德。啊，这首先介绍啊，菩萨这一些智慧德能从哪里来的啊，实在是不是从外来的，全是从自己性德里头自然流露出来的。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